此节目由 Ego Brand 英标风油精独家赞助播出。英标风油精是您家庭必备的优质良品。英国女王伊丽莎白二世的离世，恐怕无疑是今年国际政坛上最大的新闻。在正式的死亡证明显示，英国女王是因为年老去世，但实际上女王一家的一位作家朋友最近出版的新书中竟然令众人震惊地爆料，女王人生的最后几年一直在与一种非常痛苦的癌症做斗争。回想女王去世前的经历，就在离开的前两天还接见了新当选的首相特拉斯，虽然当时看上去有些虚弱，但女王依旧全程站立并保持令人熟悉的微笑。可谁也没有想到的是，就在几十个小时后，女王就这么撒手人寰了。这也就导致很多人都怀疑她一直身患重病。而在英国作家 Giles Brandes 撰写的《女王传记：伊丽莎白亲密的肖像》中，似乎证实了这些人的猜想。作为伊丽莎白二世老公菲利普亲王的好友， Giles 对英国王室生活的了解非常人一般。目前这本《女王传记》正在英国媒体《每日邮报》上连载。他在文章中透露，女王去世前几年就开始出现一系列的健康问题，比如疲劳、体重降低和行动不便。Giles 表示，曾经听说女王患上了骨髓癌，而这种疾病正是导致女王这些问题的罪魁祸首。这是一种非常痛苦的疾病，病人的骨盆和后背下部往往会剧痛。许多老人罹患此种癌症，这种癌症现在还没治愈的方法，只能依赖药物调节免疫系统和防止骨骼衰弱，减轻症状严重程度，延长患者寿命数月至两三年。赵奥斯还讲述了很多菲利普亲王去世后女王的轶事。他们结婚73年，菲利普亲王于2021年4月去世，而仅仅一年半后女王也去世了。女王一度感到非常的悲伤，但她不愿意被打败，所以在95岁的高龄还希望通过使自己忙碌来忘掉痛苦。比如她会让仆人多安排一些皇家公务去参加。除此之外，新书中还透露，女王通过观看 BBC 的破案连续剧 Line of Duty 来保持良好的精神状态。其实从女王每次的亮相，我们都能够体会到伊丽莎白二世真的非常热爱生活，同时也在努力地活好每一天，做好每一件事。但毕竟已经95岁高龄，身体可能早已无法承受着这样的负荷。2021年秋天，女王的医生郑重地告诫她应该放松一些。女王这时已经意识到身体状况正在不断的恶化，虽然她力图在精神上挺住，身体上的虚弱却是无法挽回的。不过令人略感欣慰的是，女王直到生命的最后阶段都保持着头脑的清醒，即使在90多岁的高龄仍然能做出非常清晰的判断。她的儿子安德鲁王子被爆出与美国淫魔爱泼斯坦交情甚密，女王第一时间就决定剥夺自己二儿子的军衔和王室资助。虽然安德鲁保留了殿下的称号，但不能在任何官方场合使用。一名高级皇宫仆人表示，女王仅仅掌握着所有的事，用军事术语来说，在闪光和爆炸之间只有几天时间需要采取行动，而她采取了行动。女王去世已经过去两个多月时间，但相信大部分英国人还无法相信或者适应这个现实。自1952年成为君主以来，在位70多年，她的形象长久以来一直是英国人民日常生活的一部分，从现金到护照都深深地烙印在了英国民众、英国政府乃至大多数国家人民与政府的心中了。倘若突然换成查尔斯的形象，可以说是打了全世界一个措手不及，并且也让无数人在心理上不能接受。据统计，目前有总价值800亿英镑的印有女王头像的现钞在流通，用新君主头像的现钞替代的话，至少需要两年时间。受影响的也不只是英国，女王的头像还出现在加拿大20加币的钞票上、新西兰的硬币上、东加勒比中央银行以及英联邦其他地区发行的硬币和纸币上。这会造成一个很有意思的现象，那就是过两年，很多英联邦国家的居民一翻口袋，发现伊丽莎白女王头像的钱和查尔斯国王头像的钱都有。你猜大多数人会选择先花掉有谁头像的钱呢？好了，
关于英国女王去世的真相，恐怕将会成为一个永久的秘密。当然，也或许这个秘密本身就是不存在的。不管她是自然的老去，还是被病魔无情地夺去生命，她留给我们的美好回忆，值得所有人的尊敬。新加坡制造，采用纯天然桉树油精华，英标薰衣草风油精提供心灵镇静，英标薄荷丁香风油精舒缓身心压力，英标风油精是您家庭必备的优质良品。